道这首歌的歌名明明叫爱情主演，硬要说成叫什么游轮曲，真的是。还有谢谢弹幕，谢谢弹幕给我送的礼物，还有感谢晴空，你送了什么刚吃面吗？还有谢晴空，还有谢所有的新年们。一万年太长，你只争朝夕啊，是吗？一万年大概有多长呢？我觉得我大概啊，就是说可能就是今生也不要活太长，活到个120岁差不多。然后2086年的时候，记得还是来2086看看直播啊，我觉得这是非常就是有意义的一件事情，是吧？把关注点上，就是2086年的时候还会弹一个窗让你来看直播呢啊，直播时中的打个勾，然后手机握机们这里有一个关注点，你可以关注我啊。酷啥？好难，有什么难的呀？那时候牙都掉没了，镶假牙呗。到时候我镶一口红金牙，哎呀！然后一笑倾城呐，是吧？啊，或者装点宝石，那个钻石牙齿，一笑倾城，你知道不？醒醒大头，查房净吹牛，谁呢？谁查房呢？是我的，我的房间还查房呢。可以的，2086。哎，不要吓人，行不行？嗯，画面太美。那时候还有吗？大头，我给你放什么？我们给你放4天假，2月29、30、31、3月1号、2号在直播，我们对你好吧？你得了吧啊！我需要你放假，开玩笑呢啊！哒哒哒哒哒哒，还需要你在那里那个什么什么什么，还自以为小聪明一样的。你怎么不说你29号过生日呢？还好，谢谢清空，谢谢清空给我送来的礼物 ，Thank you， 么么哒。2086年我才87岁，2086年我才82岁。你生你那天已经不远，你生你那天已经不远。我去你那个，我瞅着。好，那个吹牛吹大发了啊！你看，重新唱一首歌，然后歪歪昵称微笑说点播歌曲《故人叹》，好一阵子没听姑娘唱这首了，来微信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点到。我想想看啊，一辉现在三十二岁，2018年32岁，然后他2086年是多少岁呢？来数学好的算一下呢。快勇往直前，99岁啊！没人没失眠 ，No 不动心狗脸。1900年几岁？你这个太难算了，不知道你是哪儿飞来的妖精啊！还有欢迎我们的小熊二，还有欢迎巨石欢迎身上，还有星星，还有所有的宝宝们。一首歌，唱一下我们的微信点歌《故人叹》。能不能不要这么不自信啊？点播的一首歌，歌名叫《故人叹》。你竟然想争夺胡晓珍这个名字，浩哥。风沙蔓延，扰乱青天，丹心照明月。遥望城外，兵器相见，浮生又一劫。君独守皇宫已非昨日危言，谁在此哽咽？故人也只就站在君的面前，不问也不怨。君本意欲守于天际，留晚待功名。人惜字不问情意，有何难说？
息，原来不需要用战争去平定，要显得任性。古人发一衰败，风尘覆盖，不奢求重来，只盼君能收起战台，断头换不来最后的城墙。歌的歌名叫做《故人叹》。君本一隅，守一天际，有晚待功名。故人惜此不问情意，有何难说明？打乱了君一统天下的约定，谁可以同行？原来不需要用战争去平定，要显得任性。古人发一衰败，风尘覆盖，不奢求重来，只盼君能收起战台，断头换不来最后的城墙。歌名是《故人叹》，你又来了，欢迎你哦！嗨，欢迎所有的青年们。故人发一衰败，风尘覆盖，不奢求重来，只盼君能收起战台，断头换不来最后的城墙。破开登高望海，一片烟火海，无能为力是遍满地，故人心已远。这首歌叫《故人叹》，来自我们微信点播的一首歌曲。不要说直播间歌曲不好点哦，是吧？只要关注一下小珍的其他，比如说我的公共微信账号啊，关注一下小珍的自媒体，点歌什么 so easy。 还要谢大家扣的小六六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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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咋啦？我的榜很难看吗？啊？还有最后一首歌，但是最后一首歌的话，我要吃一个护嗓的药，然后再那个，会不会空空如也？哇，空空如也这个歌怎么可能不会？哇、哦，是吗？今天不是才星期几啊？今天是星期三是吧？哦，我上个星期三回来就是直播的是吧？哦，难怪哦。这么早就开始扣药，其实也不早了，主要是去那个99要混了半个小时，混了半个小时，然后有时候有一些歌嘛，然后就唱了。马上就三月了，又扣药，三月份的时候我会给大家多唱几首三月那首歌的啊，冰冷的三月。今天有点傻傻的，还好吧，今天也不傻傻的，只是有点想去把大棉裤穿上，我怕真感冒了。曾经接触着失落表演挣脱，那我先去把棉裤换上啊，这个那个棉反正就坐在这里啊，又不起那啥的，很快了啊，马上回来啊，换了啊。
大白腿把我踢的，谁让你在九九号刷大白腿的，又不是我的地方，是不是啊？这速度没事，这样就好是吗？就是免得就是整感冒了是吧？这是睡衣吗？这不是睡衣，小哥你去看一下我的回放，咱们去九九号还是稍微搭配了一下子的好不好？你有这么长的睡衣吗？还是个破的。眼里是瞬间变成了家庭风，我还瞬间变成谢霆锋的。更懂我不再会快乐，唱一首这个吧，唱一首我会好好的，那首歌等会唱。又穿破衣服，穷啊！又喜欢跟人打架。我会好好的，花还香香的，时间一直去，回忆真美丽。我是想着你，一直想着你。在我心底变成了秘密，不要说你爱我，你想我，如果你的心里没有这么做，只是勉强的敷衍我，我知道了会很难受，我要你默默走不回头，我会清楚明白是什么，无需勉强的安慰我，说奇怪的理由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。这首歌的歌名叫做我会好好的。不要说你爱我，你想我，如果你的心里没有这么做，只是勉强的敷衍我，我知道了会很难受，会清楚明白你要的是什么，无需勉强的安慰我，说奇怪的理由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。好，谢谢听这首歌，感谢感谢，这首歌叫做我会好好的。我会好好的，想想你，我还想想你，时间一直去，时间一直去，回忆真美丽，回忆真美丽，我是想着你，我是想着你，一直想着你，一直想着你，你在我心底变成了秘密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，要给你远方的祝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。
首歌的歌名叫做我会好好的，然后也谢谢你们可以喜欢这首歌。咱们真爱团的宝贝呢还有191个亲可以完成我们的三星任务了。你看今天在991的时候被我抓了个现行，是不是点我的那些歌，结果发现真爱都没有带，真爱掉了重新开一下嘛，多大个事儿啊，是不是啊？我就带个发小真的后缀嘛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来首堕天使啊，堕天使等一会儿吧啊。然后也谢谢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，大家可以点一下我的直播室通知，打上一个勾，手机握的心上面有一个关注，然后点击关注我，然后看我的直播就可以了。带了后缀就是你的人了，哎，我的人我的人，我后缀你们负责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当两颗星，哎呀妈，我怎么有会员？因为你是我的真爱啊，你有开真爱啊，所以你就是会员啊。你和我看着霓虹，负责多久？我直播多久就负责多久，是不是啊？好的，你带的是人家的真爱好不好？真的是歪歪昵称晕晕点播歌曲相思，他说点播理由，这首歌姑娘嗓子唱起来好听啊，刚才所以之所以没唱这首歌，我觉得嗓子好像还没有大开，所以就没有听。等一会儿唱电台情歌吧，这首歌是我今天准备要给你们唱的。相思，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。所有的亲们，欢迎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，晚上好，晚上好喽。
红豆这歌我搜的歌名是红豆生南国，红豆生南国那首诗不是就叫相思吗？是不是再好好想一下就应该能搜出这首歌了。姑娘演碧游，直播间集体演灵儿。我为什么要演碧游呢？啊，灵儿是喜欢碧游吗？还是怎么的啊？我却不能笑着遗忘。我都有点忘记了，就是这部戏，就是当时就是说怎么看啊，怎么干嘛的。好，《西游记后传》就记得你们说一个镜头就是重复 N 次，其他的我确实就不知道。碧游喜欢灵儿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啊！乱说，不知道啊，我也还小没有看过。下一次我看一下，就是重新去重温一下以前的那些神剧，是不是？还有，欢迎小珍妮，晚上好，给你们唱另外一首歌，是今天准备的啊。说太多，还是电视剧里面的歌。这部电视剧我是真的没有看过了，发型很酷。你说这首歌是什么歌呢？重温你会发现以前的神剧好烂，那说明时代在进步，是不是啊？杨过，感谢杨过。将爱情肆无忌惮的挥霍，心都碎了，还要计较些什么？无论你想要什么，都让你带走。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还是犯了若成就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所有。如果你想离开我，就别再配角啊，就现在好火的那种，是不是啊？感觉现在都已经修成正果了，成为就是大明星了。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爱是犯了若成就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。
哭什么。不是有一个梗吗，何炅就是采访那个四五黄说，然后这些年你觉得你转型转得很累吗，然后他说对啊，转型转得很累，他说每一次都觉得好像总是摆脱不了五阿哥的影子，然后侯炯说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，然后苏有朋说为什么呢，他说因为湖南台每年夏天都会放一次还珠格格，然后把就是是吧，那现在这么火的范冰冰然后又变成金锁了，然后苏有朋转型转得特别辛苦，一到夏天又变成五阿哥了。哎，这首歌也是我今天给你们准备的啊，叫《滚滚红尘》。今年的《还珠格格》你看了没？我肯定不看啊。最近好像最近就是有时候那时候什么公众微信号啊，其他地方去找那些搞笑的段子没找到，所以最近在看《欢乐喜剧人》，就让自己试着变得更加幽默一点，口才更加好一点，更加机智一点，才不会被你们套路，知道不啊？是范冰冰不是李冰冰，就对啊，是范冰冰不是李冰冰，第四季了，是的，头更大一点，这个笑话挺好的呀。放弃吧，为什么放弃啊，我现在口才就是比以前好多了。看欢乐喜剧人变成贾玲，我觉得贾玲不是太搞笑啊，比较搞笑的是那个，完了我叫不出来名字，但是我觉得他小品还挺好的。然后我知道那个陈诺喜欢的是那个岳云鹏，岳云鹏是他的挚爱。文松搞笑号，有可能就是叫文松，但是我可能想不起来他的名字。因为有时候嘛，就是看电视的时候没有戴眼镜，他开始就是出来的就是谁谁谁演的就看不清楚，然后我就只知道会那啥了。现在会唠嗑了，比以前好多了啊。第四季贾冰不错，贾冰又是护，啊，又是护，宋小宝这个我知道，很娘的那个啊，他是不是演的那个？就是演了跟谁演了一个就是要那个翡翠西瓜的那个是不是？他是不是叫贾冰啊？你就很娘的那个，你这还看过喜剧人？那必须的。来来去难去，说实在的人是我，分一分聚难聚。说唱的那个文松很娘。春晚跟潘长江合作的那个，你难道不知道春晚我还在跟他抢收视率，我还在直播吗？我根本就没有看过今年的春晚，有谁我都不知道。哎呀不行啊不行啊，以后还是得要多有点自己的私人空间。哎，来给你们唱一下《滚滚红尘》。因为你我也没看过，得了啊，你自己看重播不知道看过多少遍了。起初不经意的你和少年不经事的我，红尘中的情缘只因那生命匆匆不语的胶着，像是人世间的错，或前世流传的因果，众生的所有也不喜欢去扯拉阴阳的交流，来与来去难去，数十载的人世游，分与分聚难聚，爱与恨的千古愁，本应属于你的心，它依然护紧我胸口，为只为那城市转变的面孔后的翻云覆雨手。来来去难去，数十载的人世游，
谢谢木兰香，还有谢听歌的小六六。昨天学会了新的一招，就是又可以放着 MV， 然后我又可以唱着，然后你们这边又可以看着歌词，我觉得这样还挺不错的。稍微等我缓一下啊，让我喝口水啊。现在还收啥图啊，一个人都在底下是的，还吃图的，不收图啊。给我一个到那边监控的地址，先喝口水啊。911不是唱了神度吗？911唱了在我直播间就不能唱了吗？这首歌是我自己的歌呀，是不是？自己的歌就肯定人家求的话我就会唱嘛，毕竟是我自己的歌曲，多唱唱多宣传一下。想来着你一辈子，做你感情里最。等一下我会放一个 MV， 放了各位来。一世平淡走完一世，是我选择你这样的男子。你看，又可以看 MV， 又可以看我直播，然后还可以看那个，都好，是不是？来啊！谁也挽不回这场分离。哎。才跟上，我要同步一下，不行，我有强迫症啊！来，重新来一次啊！然后一二三，好。东风轻轻忙，瘦马在古道回
尽情摧杀，一如少年郎的模样。断肠的人似落叶黄连在回廊，心事在韶华流淌。我轻声悠扬，弹唱鸟语和花香，听开嫣然之光。叫神度，歌名叫神度。哎呀，这首歌又出来了，真的是换。然后还要谢谢感谢所有的青年们，真会玩啊，好看不？刚才那个 MV 就是小真神度的一个 MV， 又能看 MV 又能看直播是吧？再来一遍，小伙子，谢谢你可以喜欢这首歌。然后那个。再来一遍的话有点那啥啊，哎呀，以后感觉一首原唱歌不整个 MV 都跑去唱歌了是不是啊？可以看神曲，然后这首 MV 也传上去了啊，也传上去过了，我把这个发朋友圈了是吗？托孤无相，然后也欢迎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，小真有很多自己的歌曲，你们喜欢的都可以点一下我的关注，在各个播放器上都可以去搜一搜听一听，直播时通知打个勾，上面有一个黄色的那个关注，点击就可以关注我了。哒哒哒哒哒哒，古树上的琴声，牵动多少的柔肠，收敛故事泛黄，落下泪眼含。也时光的过往，多想改写那苍凉，奈何古来难爱，只在沙场。这首歌不就是古风吗？啊，我的唇吻不到我爱的真。林哥也要听这首歌吗？唱什么歌都好听啊，可能这些歌比较适合我的嗓音吧。风卷同云浪，大漠浩瀚尽歌唱，军心万里荒，征战铁马踏残阳，翠色沐浴梦，耳听昨日烟波荡，低声偷量一轮残月托故乡，弯弯月亮等谁又挂独牵肠，谁家姑娘等她的情郎，一抹红妆掩盖岁月的沧桑，一把黄土湮灭了希望，古树上的琴声牵动多少的柔肠，收敛故事泛黄，落下泪眼含。借时光的过往，多想改写那苍凉，奈何古来。
就是晚饭吃这么大晚饭，然后唱完歌以后就发现就已经累了，就是都已经很饿了，知道不？轩宝，我家唱歌看不到你打字，对，唱歌的时候有时候看不到，有说什么话吗？我没有看到。会唱本兮的歌吗？好像不会耶，我没有唱过他的歌耶。谁信啊？怎么不是？你们要是去看一下，就是唱几个小时的歌，相当于跑多少公里，好吧？你以为减肥怎么减下来的？你只要多直直播，你见过有哪个主播？一般来说，你见过有哪个主播比较胖的嘛？对吧？能唱首藏仙吗？等后天唱吧，我觉得这两天好像嗓子不是很好哎。一二三木头人，你不会吗？一二三木头人。不要这么那啥了，好吧？我是说唱歌，韩红不胖吗？我觉得因人而异，对吧？100个人总有2个人是不一样的，是吧？我120斤，你见过这么细胳膊细腿的？真的是。其实你比我还懂我，我比你脆弱。谁呀？名字叫这2个字啊？我都没有办法谢谢你啊！谢谢这个什么老什么那个谁啊？还要谢谢轩宝，轩宝，可是你点的歌我都没有会，你都还给我刷礼物，太客气了，谢谢你啊！你要不要重新再点一首啊？还要谢谢轩宝。太脏了，大哥不差事儿的，我也觉得大哥不差事儿。谢谢轩宝，谢谢你对我的支持，谢谢你愿意穿上2086的黄码。然后小镇赵云呢，有时候就是吹吹牛，然后唱唱歌。你喜欢听歌的话，就来我直播间听歌就对了。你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呢？可以再点一首呢。你住着是